从来不敢大小宝同时存在，因为睡觉时间不一样。永腾很爱哭，子轩又爱玩 iPad 很大声。自从发现了这个噪音器的软体，所以永腾可以在子轩吵闹的情况之下睡得很熟了。他刚才没有睡，眼睛看来看去也没哭到自己睡着哦。子轩说耶，成功。子轩说个话吧。妈妈，我爱你，我喜欢你。妈妈穿很漂亮的衣服，我对不起你。什么？是根本没穿衣服吧？快穿衣服喽 ！Ready, Dora and Brian? Okay, let's go. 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。放光明，你没有换动作啊！好像许多慢一点小眼睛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星星星星。嗡嗡嗡。嗡嗡嗡，大家一起去做工，来匆匆，去匆匆，做工辛为浓，天暖花开不做工，哪来哪里好过冬，嗡嗡，雪来多愁，还来多嘞，是懒惰成了。他跟我玩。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我有一张耳朵，我有2只胳膊，还有2只手，我有2条腿，还有2只脚，我有胸，有背，还有一个屁股。你想知道1周的7天吗？好不好？星期1、星期2、星期3、星期4、星期5、星期6、星期天。公园里，花儿开，朵朵花儿真可爱。红花、黄花和白花，花儿好看，人